3月4号，欧洲那帮欧盟老爷们儿终于装不下去了，直接堂而皇之的搞出了一份名为《工业加速器法案》的玩意儿。听听这个名字啊，工业加速器，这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欧洲人发明什么黑科技呢，要带领全人类跑步进入第4次工业革命呢。但是你仔细看看内容啊，这哪是什么工业加速器啊？这分明就是一本合法抢劫中国企业实操指南，是一份为你量身定做的定制菜单啊！过去啊，这帮西方国家仗着自己船坚炮利、技术领先，天天跑来给咱们上课。结果呢，现在中国啊，在新能源、在电动车啊、在光伏电池上跑到了全世界最前面，把他们甩得连汽车尾气都闻不着了。这帮老牌贵族一看，哎呀妈呀，玩不过了，怎么办呢？他们直接把规则撕了，开始明抢了。今天啊，咱们就扒扒这个所谓的法案，看看这帮人的吃相到底有多难看。咱们先来看这个法案里啊最不要脸的一条，触发门槛。法案规定，对欧盟战略行业中超过1亿欧元的重大投资，如果这个投资方所在的国家在电动汽车、电池、太阳能和关键原材料的全球产能占比超过 40%， 那就必须接受一系列的苛捐杂税和霸王条款。各位划重点啊，全球产能超过 40%， 这个数字是怎么定出来的？是拍脑门决定的吗？当然不是，这叫量身定制的算法爆破。你放眼全宇宙去看看啊，在电动车、光伏面板、新能源电池这几个赛道上，全球产能超过 40% 的，除了咱们东方这条巨龙，还有第二家吗？没有，连个能凑到 20% 的都没有。这也就是说，美国企业去欧洲建厂不受这个限制，日本丰田去欧洲投资不受这个限制，韩国三星去欧洲开分公司也不受这个限制。冯德莱恩这帮人啊，就差没把本法案仅针对中华人民共和国及所有中国企业这几个大字儿，直接用红笔加粗印在法案的封皮上了。咱们接着往下面看啊，如果你是个头铁的中国老板，说行，针对我就针对我吧，只要能赚钱，我认了。别急啊，接下来这道大菜啊，直接能把你噎死。法案规定，在这些项目里啊，外国投资者持股不得超过 49%， 绝对不允许拥有多数表决权。这是什么意思啊？不懂公司法的朋友啊，我给你打个最通俗的比方。假设呢，你是个厨神，带着1000万的现金，拿着祖传的宫廷烤鸭秘方，跑到这个欧洲啊，开个烤鸭店。按照这个法案哦，对不起，这个烤鸭店的房产证上、营业执照上必须写那个欧洲合伙人的名字，而且他占 51% 的股份，你只能占 49%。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在这个公司里啊，没有任何的话语权，你的钱全投进去了，你的核心技术全拿出来了，但是明天烤鸭卖多少钱一只，他说了算。下个月是不是要把你从主厨的位置上踢走，换他小舅子来当，他说了算。哪怕你想给自己的员工啊发点中秋节月饼，只要他不同意，你就发不出去。可能有的人还会说，小懒啊，那我们好歹还有 49% 的股份呢，在法律上遇到了增资扩股、公司合并这种大事儿，我们是有1票否决权的呀。兄弟，你太天真了啊！你只能保证别人不把你坑光，但是你别忘了啊，企业每天的日常运营、董事会的人事任命、核心战略推进，全看那 51% 的脸色呀。欧盟这帮人啊，心里面打什么算盘？他们就是想把中国的企业死死的锁在技术供应商和提款机的位置上。他们让你拿着最先进的电池技术，带着几百亿的资金带资进组，然后呢，让你听欧洲合伙人的差遣。等这个欧洲人啊，拿着你的钱，学会了你的技术，培养起了他们本土的产业链，把你的精髓全吸干之后，咔嚓，人家再随便找个什么借口啊，出台个什么安全法案，直接一脚把你从董事会踢出去。这叫什么？这就叫过河拆桥，吃干抹净，连个渣都不给你剩。那对于中国企业来说，这种操作吧，就等于是你自己花钱，自己出技术，不远万里的跑到欧洲去啊，给自己亲自培养了一个未来要在全球市场上弄死你的竞争对手。天底下哪有这么傻的事啊？退一万步讲，假设有个中国老板真的疯了，接受了 49% 的驱逐条款，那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
所谓的法案里还有一项是绝对强制的红线选项，你的工厂里雇佣的欧盟本地员工绝对不能低于 50%， 并且你的零部件必须有 30% 以上的本地采购。各位，中国新能源汽车、中国光伏凭什么能横扫全球啊？凭的是什么？凭的是咱们中国工人吃苦耐劳啊，凭的是咱们全产业链的极致效率和极致的成本控制。咱们国内的工厂机器一开3班倒，那是灯火通明，上下游的供应商就在隔壁村，打个电话半个小时零配件就拉到厂区了，这叫中国速度。现在呢，欧盟让你必须雇佣 50% 以上的本地人，那个画面简直太美，我都不敢看哦。你一个中国厂长，早上8点去巡车间，发现流水线上一半没人，一问，法国小哥呢去罢工抗议退休年龄了，德国大叔呢说他抑郁了，要请3个月的带薪病假去阿尔卑斯山滑雪散心，意大利老哥呢正在车间角落里慢条斯理的喝着下午茶，你敢催他，他就敢去工会告你压榨劳动力。到了礼拜5下午，哪怕这批货明天就要发给客户了，到了点儿，哗啦一下，全场人走得干干净净。你想要他们加班可以3倍工资起步，还得看人家的心情好不好。这高昂到离谱的人力成本，加上3天打鱼2天晒网的工作效率，直接能把一个好端端的企业给拖成重度残废。再说那个 30% 的本地零部件采购在咱们中国买个电机可能只要1000块，质量好还包邮。在欧洲呢，你必须买他们本地的，对不起，1万块一个，还得等3个月才能交货，因为他们要搞什么碳足迹审查这叫什么？这叫精准废掉你的核心武功。你中国企业不是牛吗？不是成本低吗？好，我给你绑上沙袋，穿上铁鞋，再给你背上一个叫欧洲工会的大包袱，我让你跑，我看你还跑动不？听到这儿有人可能还不死心。小兰，虽然成本高没股权，但是欧洲市场大呀，欧盟一年有2万亿欧元的公共采购市场呢，只要能拿下这个政府的单子，这个钱也能赚回来啊。兄弟，你真的是被资本主义的糖衣炮弹给忽悠瘸了。欧盟这帮老狐狸早就把这个路给你堵死了。法案里白纸黑字写的是清清楚楚，在欧盟成员国的公共采购和产业补贴中，明确提出欧盟制造优先原则，订单和补贴优先向欧盟本土企业倾斜。啥意思这就是说那2万亿欧元的超级大蛋糕就放在那个透明的防弹玻璃罩子里，你可以看，你可以闻，但你就是吃不到。哪怕你中国企业造出来的电动大巴续航呢比欧洲本土的远1倍，这价格呢比欧洲本土的便宜1半，但是只要遇到政府招标，对不起，主办方一句你的碳足迹不达标，你要保护我们本土企业，直接就拿个扫把把你扫地出门。你低三下四，委曲求全，教了技术，让出了股权，养了一帮洋大爷，最后发现你连那个最大的金矿都进不去。这不就是妥妥的又要马儿跑，又要马儿不吃草，最后呢还要把马儿炖了吃肉吗？中企你可以来，但是你得带着资金来，带着技术来，你得给我们解决就业，发高工资，但是你绝对不准掌握控制权，你绝对不准赚走我们的大钱，一切必须由我们欧洲人说了算。我长这么大还真没有见过抢得这么理直气壮，还非得写个法案给自己立牌坊的，这简直就是西方所谓的文明规则彻底烂大街的铁证啊！这出闹剧扒到最后，大家心里面应该都跟明镜似的了。欧盟出台这个工业加速器法案根本就不是为了什么产业安全，而是因为他们处于极度的工业空心化焦虑和科技落后的恐慌之中。他们既没有能力去研发新技术，又没有那个吃苦耐劳的韧劲去重建产业链，所以呢，他们只能玩最阴暗的一手寄生。他们妄想通过这种掠夺性的法律把全欧洲变成一个巨大的吸血虫，最后呢，完成他们所谓的工业复兴。面对这种明火执仗的抢劫，咱们中国企业该怎么办？我觉得欧洲吃相都这样子了，要是再有中企不信邪，那就是傻子呀，亏了都活该。咱们手里面有最牛的核心技术，有最完整的产业链，有全世界最大的单一市场，
咱们还有广阔的亚非拉、中东、南美可以去开拓，咱们凭什么要去欧洲收那个温囊气啊？商务部新闻发言人表示，这些做法构成了严重的投资壁垒和制度性歧视，涉嫌违反最惠国待遇原则，进一步加大了中国企业投资欧盟的不确定性。中方对此表示严重关切。中方认为，欧方以发展欧盟相关产业和推动绿色转型为由，筑墙设垒，大搞保护主义，不仅适得其反，而且将破坏规则、破坏公平竞争，扰乱全球产供链稳定。中方将密切关注相关立法进程，认真评估对中方利益的影响，并将坚决维护中国企业合法正当权益。人家既然把门已经关上了，咱们就不该铁着脸去敲门，就应该把精力呢放在那些真正尊重我们、愿意跟我们平等互利、合作共赢的地方。你欧洲不是牛吗？不是要搞本土化吗？行啊，我倒是看看啊，没了中国的电池，没了中国的光伏板，你们那帮天天喝着咖啡闹罢工的小洋人，到底能不能用爱发电？能不能用嘴巴实现你们那所谓的绿色低碳环保梦？就让这个工业加速器法案加速把你们欧洲的工业送进坟墓吧。求锤得锤，因果报应。咱们就笑看这帮虚伪的老贵族们怎么在他们编制的法案里一点一点把自己给憋死。好啦，今天就聊到这儿了，我是肖兰，咱们下期再见。